嗨，各位同学好，欢迎来到 Phonics 自然音标 Phonics 自然音标的教学课程今天老师要为你介绍的是我们自然音标 R31 最新更新版，也就是我们称的 R31 Revolutions 3.1 版。好，那这个 Revolution 3.1 版跟我们之前老师给你的这些 PDF 中有什么差异性呢？首先，同学们，我希望你到我们的 phonics.org phonics.org 反斜线 phonics phonics 再一个下底线 R31 再一个下底线，然后打个 download。 OK， 请再看一遍再看一遍。我在这边我们可以把它放大来看一下这个下载页面在哪里。下载页面就是在这个地方 phonics.org phonics underline R31 underline download。 好的，当你在网络上打出这个连结之后，像老师这个地方你打了 phonics.org /phonics underline R31 underline download， 你就可以到这个下载页面。这个下面之中我们可以看到自然音标 3.1 更新版，这次更新为单音节单字。老师加入了3060个常使用，或者我们讲说一本大本的字典中多数的你必须可以看到找得到的3060个 monosyllable 的单音节的单字，没有双音节，也没有三音节，也没有四音节，也没有五音节、六音节，就只有单音节。为什么老师讲这个单音节很重要呢？待会我在教学的时候会解释一下。下来我们会加入单字的公式，这个字该如何发音网络上有很多我相信有很多这个自然发音的教学法或音标教学法不管你相信哪一套都无所谓但是重要的是这个单字有没有让你学得会，到底这个单字发音的解释是不是符合你的需求。那当然老师在这边编写这个自然音标当然是有它的公式，我们是套用自然发音以及音标结合，所以老师会每个单字都会给你一个恰当的解释。第三，我们加入一个插画家，老师一个不错的朋友来替我们做这个自然音标的字形做设计当然大家也可以点选这个 Boho 这个插画家去看看他画的这些画也可以给他一个鼓励。那当然我们现在还没有进入完整版那当然自然音标还是以免费的为主当然事后如果有一些我们需要的经费的话，我们也会出可以让大家购买的这个印好的这个书籍。不过现在一切我们网上下载的都是免费，你可以下载就可以直接使用了不用担心。当然目前我们有黄色的是前一版我们的撰写的一些原先预定要使用的一些文章那蓝色是一些小改版那同学们可以看看。好的，当你打完这个下载按这个，请看最下面写个欢迎大家一起来研究开发自然音标 3.1 版下载点。当你按了下载的时候，你就会进入到下载页面，但老师已经下载过好了所以同学们可以去下载。总共我们这个这个免费版本总共有339页，请你一定要安装 Adobe PDF Reader 的 PDF Reader 才可以有办法看我们这个免费的书籍因为是免费的，所以我希望你们可以用一些免费的应用软体就来看不需要买什么 Word Excel Access 这种东西来看我们的东西老师直接用 PDF 压成书你就可以看339页这老师从2000页的书先把它只截取了3060个单音节单字
在这边将近340页的书精华让大家看一看。那当然在这个书上如果你要学音标或自然发音当然很多人他不写出来他光在那边讲一些逻辑，那没有意义那当然老师这边从这个文章你们可以看到从第一页我们来解释一下音标的发音逻辑从第2页我们举例出短母音、长母音、英式发音音标表格、美式发音表格这些所有的发音的音标的这些概念麻烦1到32页，如果同学们有兴趣可以自己看一遍如果觉得看起来太痛苦，我们也有教学录影带查一下老师的 YouTube 的网页已经有一些教学课程当然学习音标、学习自然发音或者学习发音的逻辑都是一些概念那当然老师这边有整理出来一些常用的公式那当然公式非常多因为美语它主要是吸收了很多其他国语言，拉丁文法文、德文，它全部都吸收全部都会把它吸收，就变成自己的一个语言所以很多发音都是由外文转过来的所以老师尽量写出大部分的发音准则当然你可以看看这前33页可以看一看大家有没有什么地方。那当然我们现在进入我们的 R31 版R31 R31这个地方老师现在跟你讲一个最新的重点。到了33页的时候你会看到这个地方有每个字像 A发音成 A 我们现在直接跳成老师截取的画面给你看R31 最好用的地方呢，就是它是像字典般的编排，每个单字从 A 开始 A ace act act at at 你可以发现它是按字母顺序。在蓝色的第一格我们是单字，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在下面呢如果这个字没有字义因为 A 它是一个字母，所以我们没有字义但是你可以看到它有这边写个钱我们像 ace 它有钱打个横线和打 A 尾它是 CE 运它是 ACE 好，老师解一下，钱就是 onset 和就是 nucleus 尾就是 coda 韵就是 rhymes 再一遍，钱 onset 和 nucleus 尾 coda 韵rhymes 前就是前字音前字音那和就是和主要的合音或者我们讲说母音在台湾我们就直接讲母音大陆就讲元音了所以为什么我写和，因为直接翻过来的时候是和和最主要的核心所以每个字它都有一个和如果是单音节它就只有一个和，双音节它当然就会有2个和以此类推。所以单音节的单字记得单音节的单字，为什么老师出这第一本只有单音节？因为单音节跟我们的中文学习是很像的，我们的中文的每个单字都几乎都是以一个母音来做一个来做发音我们不会把它跳成我们的组合通常都是子母音或者母子音或者子母子这是我们一般的中文或者我们也有只有母音像1、2、3的1就是只有这样，所以这是一个我们讲说一个简单的一个逻辑概念那当然中文有没有可能只有子音也是有可能的只有子音的这种发音。所以但是英文我们先讲英文来说英文没有办法，很少只有子音这种子音字中没有子音却是一个单字，比如说 sh 这样子很特别的单字 sh
啊，叫你闭上嘴巴啊，这有可能啊，只有一个母音啊，没有其他的子音做结合啊，这样子的英文单词是无法发音的。好，除非像 A B C D A 哈 E I O U 哈，字母可以啊，当字母可以念，当单字啊似乎是不行啊，似乎是不行哈。那子母音、母子音、子母子，当然啊，麻烦你们参考老师写的这个书哈，我们先不要把它当成一个课程。所以单音节是最适合我们中国人啊，我们中国人的这个学习单词的念法，因为跟我们的中文就很像了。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像 ace 这个单词，它是 a 开头，所以自然前它的我们讲的它的 onset 是没有的，所以打个横线，所以它第一个字是母音 a， 它的尾音是 ce， 所以 rhyme 啊，在这个地方就是 ace ace， 啊这边有个解释哈，所以每个单字，请你注意一件事情哈，每个单字老师要你非常注意，就是这边有老师所撰写的哈A 的长母音，好，这个单字 ace， 它的发音诀窍什么 ？A 的长母音念 A， 所以 A 的长母音念 A， 好，这边有图形哈，那母子一，所以公式是母子一组合发出 A 的长母音 A， 好，这一段解释哈，组合音 ce 发出 s， 这一段解释就是老师解释的，每个单字你会看到这边黑色的地方。这就是老师花了很长的一段时间，帮各位同学整理出来个别单字所运用到的自然发音的公式、自然发音的准则，还有发音诀窍，每个单字都有编录。好，所以同学们可以花点时间来看看我们这个 Revolution 3.1 版它的最强的这个地方在哪里？老师帮你们撰写的，不但它有 coda。nucleus 不是我们讲的 onset nucleus coda 还有 rise， 你可以只念这个黄色的地方，可以把它当成是韵音例如说 ace act act ate at at 这样子你可以只念韵音的地方，或者你可以教学别人怎么样去做拼凑这个母音在哪，结音在哪，合起来又变什么这个是我们这个 Revolution 3.1 版跟市面上在的教学最大的区别就是这是一个加强版的它不但探讨了一个单字它为何该如何发音，并且我们把公式写出来还涵盖出市面上很多字典或者很多发音教材并不敢教的一些东西这是老师在这边希望各位同学可以利用老师这个写的这个 R31 版本的最新的这个教学教材做一个学习，并且练习你的发音技巧当然再举一个例子 ache ache 有没有 onset？ 没有，因为它是母音头，所以合音是 A， 主要的发音是 A， 尾音是 che 所以你看 A 的长母音念 A， 组合音 che 特殊发音为 k 组合音 she 特殊发音为 ache 所以可以看到以上就是今天我讲的一个简单的这个发音教学，欢迎同学们给老师一点建议，如果愿意跟老师一起开发这个愿意帮老师做一些他国语言翻译例如说韩文、日文越南文、印尼文黑色的这个解释方法，你愿意帮老师翻成他国语言的话如果你有语言方面的长才，欢迎各位同学写信给老师 David TTING88 @gmail.com 或者写 David Ting88 @gmail 不是 Gmail 了因为 Gmail 常常在大陆地方是封锁的所以 hotmail.com 这两个网站你都可以找到老师这两个网址或者两个 email 的住址都可以找到老师如果你愿意帮老师翻成他国语言，
当然这个配合老师的教材如果在以他国语系来做编写出版的话，你也可以成为老师的团队的一部分。以上就是今天的 R31 Revolution 3.0 版本教学的示范，欢迎各位同学马上去下载，并且来做一个阅读，谢谢。